乐山过冬了，太冷了，哎，狂风暴雨不小了，搞得一觉没有睡到，公鸡窝汪汪乱叫啊！亲爱的朋友们，风很大嘛，就把这个雨水啊，给它这样飘进来，啊，搞得这个地上全是湿的，特别潮湿。继续睡个回笼觉啊！嘿，我操，完了，烧起来了！哎呦，我靠，这熬的稀饭水都烧干了，这都成浇了锅巴了。继续加点水吧，早上就随便喝点稀饭得了。哦，都变黄了，端下来吧，免得又煮干了。这应该能好了啊。好吃不好看啊。吃饭录音地了，这里受不了啊。晚上就把这个给它收拾了啊，不然这有的都坏掉了，这太可惜了啊。待会儿还是帮它切一下吧，因为这种炒整个的话，里面可能会有那种蠕动的虫子，对吧？啊，咱们这个是吧，还是个讲究的人啊。冷水泡起来啊，先给它浸泡半小时，盐巴正常消个毒啊。你是哪个地方来的？湖北的啊，是龙脊花园。哦，从湖北过来哦，这就是当地的土话是吧？就是骑自行车旅游嘛。哦，就是这一个。就是在这个地方睡觉、露营，有帐篷。一个人睡哦。我在这儿已经睡了2个晚上了。哦。这2天不是下雨吗？这里生了噻。做菜吃啊，这样做这个搞狠货，辣椒。你们当地说什么呀？一样的，就是海椒。海椒。你讲海椒，你讲辣椒。但是它不辣。哎呦，来啊！来。辣呀？你们有种的辣的吗？有啊。有没有土鸡啊？没得。有。哪来的嘛？25。25。30。哦，25至30。就是那种喂粮食的。喂粮食的。公鸡。哦，你家有吗？我没得。哦。他们有。街上到喂这些嘛。街上去买呀？我们在街上住到喂这些鸡嘛。哦，你们住在街上。就那边街上你去过没有嘛？就是刘石镇嘛。刘石镇。刘石镇的那第一下。是原来这里。这里有个街呀？我这。这里还有街呀？有。天天干。老街。有赶集吗？要干，天天干。天天赶集啊？有卖菜的？有卖菜的。那他卖的那个土鸡正宗吗？哎呀，哪里来的粮食鸡？你说的粮食鸡？粮食鸡。就是我包个壳子的。买不到。啊？你看那么的，你买哪不？买不到土鸡啊？就是喂粮食鸡啊，汤姆嘛就是跟着大叔。喂饲料的。不得。你就完了。在那边有馆子，你吃馆子嘛？馆子啊？什么馆子？吃饭嘛，就是豆花饭。有饭馆。豆花饭。天天都有。他在馆子里面呢。水馆子里面。餐馆。餐馆呐。餐馆。那豆花饭是当地的这个有名的饭哦。可以。我明天去吃一下，贵不贵？7块钱。7块。便宜。7块钱。那便宜。你要吃海椒的吧？
炒了吃嘛。哇，围观的这个人越来越多了。您喝了不？啊？要喝了不？要喝了。天是晚了。哦，就是天黑了。哦，你其实弄着吃吧。自己弄着吃嘛。你早点了就弄嘛你。早一点在那个到处晃，到处逛。到处逛。哎，对。弄了吃了就晃嘛。那吃饱了再逛是吧？那个弄了嘛。也是。你们今天放假了吗？师傅会画画吗？我会画画，会呀。他说你师傅会画画。我会画牛吃草，草被牛吃完了，牛也回家了。啊？真搞笑。真搞笑。没人。啊？你是不是还在睡觉？对呀，公鸡还没叫嘛。啊？公鸡还没叫。这个笋还有香的。炒肉是很香的，炒肉是很好吃的。甜的还是苦的？香的。香的。很香的。很香吗？啊，好吃的。它是什么味道？啊，很好吃。多少？5块。啊。买4块钱的嘛。可以。哎，不要。4块钱的。我一顿吃不完。吃不完。这样就差不多了吧？这样其实还有点多。5块钱的。啊，5块。这就是老街哦。啊。红房子的老街。啊，到那边。哦，这个一般怎么炒着吃啊？我教你切，这样切。我的打不打？切成片是吧？这样子切。哦，切成丝可以吗？哇，那个你好多钱，忘记去了。啊？30个。忘记。这边还有，这菜场比镇上还大，比镇上菜场还大。啊。啊？比镇上的菜场还大。自己做的萝卜干，榨菜，你啥么都好吃，都好吃。好，谢谢。怎么卖呀12块钱一斤。哦，这个辣椒好新鲜。做泡辣椒吃。消个毒。菜籽油。盐巴，酱油醋，独家米饭。不辣，这只能放得下一个，2个都放不下。白味馒头，出舌。国庆节快乐！今天过节，外面很多人啊。碰一个。哎，晚上还搞晚会，同胞们的又有眼福了。哈哈。这是榨菜啊。
奇怪了，它一点不辣呀，这个。这个，这个，看明天把它收拾了啊！今天这没法吃，吃不了，太多了。待会那个街